动踮脚。走，走，往前看，不可以低头。对，腿再往前看，记住这个腿能提多高，提多高。靠近。前提。这不行，抬起来 ，OK， 看着，对，踢，手背踢，对，手拿起来，过去，回去，走。能不说话了吗？来，开始。ప్లీజ్ నా ఛానల్ని సబ్స్క్రైబ్ చేసుకోండి.